肺气肿咳嗽难治吧？掌握3个原则也不难治。麻黄治胃药用的多，天气越来越冷，感冒一茬茬的来袭，那些个老肺病就犯病了。这老肺病都是因为某次感冒没有治好，延续下来，咳嗽总在，就形成了慢性支气管炎。这慢支它的定义是每年咳嗽加起来超过3个月，连续2年以上叫慢性支气管炎。你咳嗽比较严重的，将来就形成了肺气肿。肺气肿只是胸廓变化的一个状态。针对这些慢性咳嗽，好多医生觉得治起来有困难。我跟大家说3个要点，你掌握了，其实咳嗽不难治。这慢性咳嗽的治疗，一方面是表症，你要看有没有汗，是从表质伤寒解用麻黄类方，还是表质中风解用桂枝类方。第二个要注意，他这肺病喘得重的时候，一定要用一些个猛药，散这个咳喘痰，治这咳鸣上气，常用的就是麻黄。第3个情况，你要分清这个痰是寒痰是热痰，这个非常重要。要寒痰，用热药来温化之，张仲景喜欢用干姜、细辛、五味子。要是热痰，你再用热药就犯忌了，应该用一些个偏凉的润燥救肺的药，像麦冬、像竹叶、像前胡。这样我给大家再总结一下，针对慢性咳嗽的治疗，一是要解表，二是要用麻黄类方治喘，第3是要用这一些个凉药或者热药来治痰。掌握上述3个原则，其实还要注意，出现上述一些症状，伴有胃不好怎么治，伴有大便干、稀怎么治，都有区别啊。所以经方中医辩证要细，针对那些个问题注意解决，那才是高手。朋友们再见。